一个思念美地，仰望故乡的月，听着圣经故事，用生命见证结出人生甘甜。欢迎收听喜悦姐姐讲故事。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你收听由真耶稣教会所制播的厝边隔壁。大家好，我是你的好朋友喜悦。主要所伫世上呢，传讲着天国的福音的时阵哦，常常用到比喻来教导人，互咱会当来听句，卖当伫生活当中实际去思考，甲都行出来。这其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比喻吼，就是两种起厝的人。是安怎主要所要甲咱讲到这个起厝的重要性呢？吼，咱今日透过圣经的故事来思考，咱真欢喜吼，今日个邀请到咱文婷老师来到咱的节目当中，甲咱分享到这个圣经故事。老师你好，厝边隔壁大家好的听众朋友，大家好。今日呢辛苦老师啊，老师呢，你一开始要甲咱讲到主耶稣的比喻两种起厝，这是要传达什么款属灵的这个真理啊？按即马来想看卖啊吼，大家敢有听过三只小猪的故事？三只小猪吼，就是讲有三只猪啊，小猪伊一个大兄伊是用什么货？用稻草，对，大兄用稻草，二兄用什么？用茶，去起厝嘛，对。第三个上细汉的迄个，吼，伊上骨来，伊贴砖啊，对。过来有迄个有野狼吼，要来甲因食的时阵吼，第一迄个野狼就用分一口开，伊就甲迄大兄的厝就飞走了，就飞走啊，飞走对。嘿，第二呢，迄个野狼吼，甲迄二兄的迄茶的厝吼，伊用安尼杀的，就甲伊杀倒。过来咧，即个伊到迄个上细汉的即个小猪弟弟遐的时阵啊，伊想讲，我要用分呢吹一口气这样子哈，分一口开啊，嘿，分一口开，搁无遐多拢吹不倒那个房子。过来要用杀的，嘛杀袂倒。后来吼，伊就想到一个方法，伊讲遐有一个烟囱吼，无我为烟囱安遐甲爬落去安尼。迄个小猪弟弟吼，伊嘛真巧哦，伊就伫咧烟囱的下骹遐吼，用一个真烧搁真滚的开水，野狼安尼爬落去的时阵拄好。好疼死啊！呢，是要讲这件代志，就是要讲这个故事吼，是因为吼，咱就看到讲，有的人吼信用敢若迄个小猪大哥共款吼，甲信用建伫咧稻草顶悬，嘿，对。有的人吼，敢若是建伫咧真坚固，就像小猪弟弟共款吼，是建伫咧真坚固的这个厝内底安尼，会当看到讲，所有吼安尼。真正有考验来的时阵，这时阵对这种厝才会当经得起考验。有当时吼，咱就看到讲，虽然讲这个宗教吼，这个信用吼，敢若足水的，是咱看到还是讲，秘伫一个所在，感觉足快乐的安尼吼。毋过时间久啊，你就感觉讲，这敢若一个形式尔嘛。有当时会感觉讲。我来到这个有宗教信用的所在，毋过我心内底个空空，拄着代志的时阵，嘛是个无平安。所以老师你今日要甲咱讲的就是讲，这个信用到底你就是爱建立伫什么款的基础顶悬啦。所以主要说我甲咱讲到两种起厝的人，伊建立无同款的基础。老师要你甲咱介绍一下，第一种是起伫咧对啊。第一种，咱就先讲起伫咧搬石顶悬。搬石是啥物啊？较早我会记得我细汉的时阵吼，要起厝，起厝爱拍地基。爱咯，嘿，就亲像即马要起悬的，起较悬的高楼大厦的时，地基拢爱拍足深的。是阮较早要起厝的时阵吼，除了拍地基以外吼，伊个爱囥敢若像固定的房角石安尼。基础迄个房角对啦，房角石对。对，房角石安尼吼。
啊，你若讲甲这信用放伫个放甲石顶悬，就是按主耶稣圣经嘛有讲啊，主耶稣就是安尼放甲石，甲信用放伫稳固的放甲石搬石顶悬啊，考验一来的时阵，你就毋免烦恼讲会倒，所以。较早以前有真侪人咧跟随耶稣的时阵啊，大家毋是因为听到伊的见证，毋是听到伊的福音，是想讲有物件会当食无？嘿，有饼通食，嘿，有饼通食无？会当卖摇巴肚无安尼吼？安尼就毋是甲信用建立伫个迄个搬石顶悬，对，安尼信用就是建立伫个物质顶悬。我较早嘛有听过讲吼，前一辈人啊吼，因就讲，迄为人来教会内底吼，要做啥物会吼，要卖物件啦，吼，有当时啊就是来讲来遮拉选票啦，拉选票，吼无就是讲，就是看讲，遮有啥物会当。有啥物好处会当伫遮做直销的嘛有啦吼，较早是有听过，就是有安尼诶类安尼吼，安尼就毋是讲来教会，就毋是要来追求信用嘛。对啦，有影吼。其实老师你头先讲到迄个拍地基吼，我就想到讲吼，老师你知影迄个台北101大楼无？其实咱为即个案例，你就知影讲迄个拍地基偌重要吼。迄台北101大楼咧兴建的时阵，伊拍地基的工程啊，总共进行了15个月。这期间伊挖出70万吨的迄土，基村是380个基的钢筋混凝起啊嘛迄基有无？咱较早讲地基就是放甲石同款最主要是讲伊迄个地基咧挖的时阵，伊的迄个地底层啊是23公尺因为伊爱穿越迄个台北盆地遐高即个伊是软土呢，你知影无？所以伊爱直接将迄个地基拍伫迄个岩盘顶悬。即嘛，亲像老师讲的，咱就是爱起伫迄个盘石顶悬。啊，你101伊较有法度承载伊101层的迄个遐悬，还有5层伊迄个地下层、地下室所以伊个会当承受7级的这地动的强度耐震度。所以你看，伊开遐济时间拍迄个地基呢因此你的信用若拍伫个主耶稣的身上迄个基础较会稳固啦。就像讲，因为按教会内底按的信用是来按教会，就是要纯粹信嘛，对，就是看遮是有真理的，这个真理就是按的信用的搬石，因为迄个根基就是主耶稣嘛。当然啦咱伫圣经顶悬嘛是有记载就讲迄个使徒行传4章12节遐有讲到，天下人间无数别的名，咱会当靠着来得救因此呢，咱就是爱靠着主耶稣爱奉伊的名来受洗伫个有圣灵同在这教会来顺粹，咱只为真神。咱就来看讲因为每一个人啊，每一个人要明白真神是拢无共款的方法啦。对啦，有的人想讲伊是因为我有听过足侪见证有的讲是破病、破重病还是讲厝内底拄着无平安的代志来信耶稣的像我家己我家己是因为我是感觉要纯粹人生的意义人生的意义啊，对，我伫较来信，对，较来再来信耶稣的所以每一个人来信耶稣的过程拢无共款所以按来纯粹的时阵有当时嘛会找毋着呢。后头厝是伫个高雄的庄卡伊遐嘛是有真侪迄个庙寺遐的人嘛是拢拜神拜甲真认真3生4果3生4果初一15迄拢袂香火不断的对啦所以迄嘛是算认真的毋过拜毋着神，迄就真可惜有影嘛有人啥物神拢要立像我有一个朋友甲我讲伊想要甲我来信耶稣我最近嘛带到伊带领伊来祈祷有一天甲我讲毋知安那呢，我甲你祈祷感觉迄心内拢足平安的，但是想无啦，讲伊有一个后生就是硕士毕业啦因迄个大家就甲伊讲
即落即马迄什么人吼，迄硕士毕业啊吼，你爱帮我去家己吼海关吼，因为我有甲迄个什么姜的公吼来海关，所以你爱去家己吼帮我吼，即个添油香吼啊海关安尼啦吼，吼啊连面咧吼，即个海关转来，佮叫伊讲，你爱去迄个花莲吼，有一间教会吼，啊你爱帮我摕迄个。去奉献吼，你爱甲上帝讲吼，哎哟，感谢伊吼，咱即个囡仔硕士毕业啦。所以我即个朋友就读感冒咧笑呢，就想讲奇怪，因咧大家到底呢是咧信上帝，也是咧信即个公啦吼？伊就想无讲到底是真正的信仰，还是想讲家己无安全感，啊，就什么事拢甲掠掉的安尼啦。其实迄根基嘛是毋对咧，安尼根基真正是毋对，所以吼，按认捌真信，认捌真信爱啥物话叫认捌吼，就是爱知影看了清楚。要认捌吼，像个马太福音内底伊就讲认捌是啥物意思？就是讲爱知影爱明白啦，这明白要安怎明白吼？按着爱讲吼，看啥物回事神的话，就是圣经真的道理吼，按就是爱。认捌圣经，为什么吼？因为圣经就是神的话啊。对，按较早，你想讲吼，按较早是毋是拢按讲做名迄蒙娜丽莎微笑有无？按捌看过作家达文西无？无咧，无对无吼？啊，为什么按会认捌达文西？因为透过这幅画，100度，嘿，啊，伊即个图的。背后的故事吼，伊创造的个画图这个想法是啥物货吼？安尼透过这安尼100度去认捌伊。圣经嘛是哦，圣经就是神讲的话哦。神讲的话内底吼，伊嘛有去有言，佮有见证讲主耶稣就是基督，伊就是要来救安人的性命。伫这本册内底吼。世界畅销书啊！哦呀，这世界吼，这个销售第一名诶。对，畅销书吼，互咱会当得到智慧畅销书。这内底伊伫个提摩太后书的所在，伊嘛有甲咱讲啊，这本册吼，就是要互咱得到智慧。所以吼，圣经就是咱爱去查考，而且吼内底话哦，你袂当共加添呢。神吼讲你袂当增加也是减少内底这个话，嘛袂当照家己的意思去翻圣经的话。所以呢，老师查考圣经，咱人哦有当时就看无啊，要安怎来明白内底这道理咧？我才有一种感受，较早吼，我拄开始信主的时阵，我还未得到圣灵。圣灵其实所以无圣灵的带领，我时阵看圣经的时阵，敢若看字捌字，毋过无明白迄个意思。后来我有求圣灵，我得到圣灵了，我真正有真深的感触吼，就是迄内底圣经的内容吼，我会当体会伊的讲啥。所以伫真侪传道人佮有迄正道的兄弟姊妹嘛有讲哦，你的圣灵也有感受到，你也有得到圣灵了后吼，你会当看了神讲的圣经内底的代志，你拢知影。这个圣经就有讲一句话啦。伊讲吼，除了人内底的灵知影人的代志，除了神的灵，无人知影神的代志。所以吼，也要看道理吼，追求道理啦吼。不只是要就是查考圣经，嘛爱有靠着圣灵，要双管齐下这样。对，就是爱读圣经，但是你爱有神的灵的这个同在。所以读经祈祷，明白神的话，然后你较有能力来行出这个道理，这较佫叫做吼信用有根基啦。所以咱爱养成这个习惯，逐工爱读圣经，逐工爱祈祷，而且吼圣灵爱充满吼，才会当有迄个能力将咱的真理来行出来。所以得到圣灵，有圣灵同在，无这个经教会哦，这就相当的这个重要的真理哦。是啊，若要去找教会的时阵，有当时人会讲，你也有信就好啊。你受洗迄是敢若是迄个
进入一种仪式安尼，进入基督教的一种仪式，迄无唔是安尼哦，差太济，对啊。咱讲圣灵吼，迄是为神来的灵，啊，圣灵敢若一个，迄就是神的灵，通安做伙嘛吼，所以迄无法度模仿诶，嘛无法度假装，所以按讲吼，有真理的圣灵，就爱有真正有真理的教会甲有。所以咱你若有去查考道理吼，你就会当明白道理吼，啊嘛照着圣经内底所教示的吼，起来纯粹有圣灵同在这个教会。但是吼，除了查考圣经有圣灵的这个同在来启示来开启着咱的心眼来明白这个道理。除了这以外，咱嘛爱预备什么款的心，较有法度来领受咧。这就亲像讲，按做一个学生吼，若是感觉讲家己什么会拢会啊？有哦，安尼是毋是老师伫遐讲，你就伫头下骹都讲啊，这我拢知影。嘿，对。按老师讲的话，讲听会迷离，听袂迷离嘛，对。所以道理嘛是安尼哦。主耶稣甲咱讲的道理吼，有当时啊，安那感觉较早一点听过啊，啊是毋是搁爱重复学习啊？就是爱存着谦卑的心嘛，有一种情形吼，是上，我是感觉上恐怖，毋是讲伊完全毋知影，是伊真正知影一点点啊，啊，毋过伊感觉伊足够的哦。人讲半瓶水响叮当这样子，按有当时啊吼啊信主真久就甲人讲。啊，我一连信主吼20-30档啊，吼啊，这我道理拢听过啊。嘿，传道人要写什么？伊写乌邦的第一字吼，我就知影今仔伊要讲什么。哦，对啦，嘿，什么主题？嘿，所以安尼，这款的心态吼，嘿，这款的心态，伊就无法度领受神的道理啊。对，吼，无迄个谦卑的心呐，都是用家己的想法吼，自以为是来看待这份信仰吼，安尼都是毋是有根基的这个信仰。啊，当然啦，老师，咱吼迄个根基吼，除了爱查考道理，爱有圣灵的这个同在，爱有谦卑的心来领受，较有法度来建立到这个有根基的信仰。但是咱即马吼，主要是安怎呢？咱生活当中要咱来应用，吼，啊，要咱来反省。咱无可能吼，一个句吼，咱讲咱信主啊，都做甲足完美的，也是讲你有可能迄个想法拢足虔诚的啥吼，无可能。咱爱不断的即个学习吼，可以当慢慢将迄个根基愈起愈稳。咱即马来讲到一寡即个案例，就是讲伫现代的社会内底，什么情形比较较容易将咱的信仰是起伫迄个山土顶悬？像即卖人拢做无用诶，做工课做无用吼。先讲我画同学吼，即马差不多暗时8点外吼，因可能拄仔要下班尔。哇！嘿，啊，转去到厝内底哇，9点外、10点外，啊，有当时啊，是囡仔要补习，可能拢9点外、10点外到厝，可能吃个宵夜，洗个澡，继续搁爱读册。生活压力啦，是不是？生活压力，嘿，啊，大家拢做无用诶，无用到吼，毋知是很忙，就是心很忙，还是讲吼做茫然的嘛？迄个忙啊咧，嘿，无用的时阵吼。会袂记你紧醒，袂记你紧醒，有当时啊，就想讲啊，我今仔日吼，迄个莫去聚会啊啦，伤忝啊，甲主耶稣请假一天好啊，反正一天尔，主耶稣袂怪我啦，伊嘛疼惜我，才安尼遮尔啊忝吼。是，啊，毋过伫圣经嘛有甲咱讲啊。毋通停止聚会啦，吼，因为为什么会安尼吼？因为习惯。哦，对啦，有一届就有第二届。对，停的时间会愈来愈长。我最近有一种体验吼，我最近拄着一寡代志吼，啊，这代志算讲是我生活顶悬真大的压力。毋过吼，我是感觉我头先是想讲用人的方法。人足侪人甲我建议吼，你爱安怎做安怎做安尼嘿。我家己嘛想讲，对我规划安怎做吼。第一步、第二步安怎做吼，安怎进行吼，我安尼感觉足安心的吼。啊，毋过后来吼，时间过了后，我感觉哇，我规划的代志，还是别人建议我的方法，拢无法度问题无法度解决。啊，我想讲要安怎吼？啊，毋过迄时阵吼，我就甲专家人吼，啊，佮甲阮大家甲大官讲吼，啊，拢甲即件代志吼，放伫咧祈祷内底。因为我相信吼，伫咧神无难成的事啊。对啦。后来吼嘛真奇妙呢，神用我唔知意想不到的方法，互我安尼一步一步慢慢的解决啦。
感谢神，感谢神。当你愿意来交托给伊的时阵啊，是，所以按真侪，按讲真侪有当时信仰吼，就是建立伫个山头顶悬，就是按缺乏吼去等候神的时间。对。按会想讲用按人的方法。有当时这就是人较软食的所在吼，这真正无遐多，就是。毋过软食的时阵，按嘛是爱倚靠神安尼。对啦。所以老师讲的这案例真好所以咱拄到生活的这压力咱嘛也阁是爱回去圣经的这个道理内底照神讲的去行神所应许互咱的这个福气绝对袂少。亲像主耶稣有讲，你莫忧虑讲要食啥物、啉啥物、穿啥物，这拢是外邦人所求的。恁所需用的这一切这物件，恁天父拢知影。恁爱先求伊的国甲伊的义，这个物件拢会加互恁。所以恁唔通为明仔载忧虑因为明仔载自有明仔载这个忧虑一天的难处，一天来当就好较早信主要来信主的时候，我真正是听到这则经赞去插我的心呢，就是讲咱定定会去烦恼讲这件代志要安怎处理还是烦恼讲这明仔载迄要安怎做还是讲咱拄到这个困难是不是咱家己爱去找别人斗相共，还是找较教的，还是找什么名师名医啥，都会开始去烦恼。但是你若听到神这的话，你愿意去做，先求伊的国甲伊的义，这物件拢要加互你。什么是神会讲呢？就是互神来做王，就是咱的心嘛，像讲老师头先讲的，家庭有问题，交互神嘛，神是王嘛。生活压力有问题，交互神嘛，互神来做王，咱尊伊为大，若什么代志，拢知影讲我安尼做伊会介意，安尼伊拢有可能将遐烦恼的代志来加互咱的，是毋是安尼？是，真正是。后来我就是安尼。祈祷拄开始的时阵会想到讲我为这件代志祈祷安尼结果到后壁这件代志拢放伫我祈祷上后尾头前拢先为着什么会，就是为着教会爱迄个修理迄厝顶啦这爱为这件代志祈祷过来是教会圣工啦过来是为咱的囡仔，大家囡仔的信仰啦对一个无道朋友的信仰啦祈祷到后来。我家己的代志袂记袂记哩有当时拢敢若这件代志无祈祷到安尼对老师还有一种就是咱有的人都因为别人对你好对你做有爱心的嘛对你付出带你来信主你嘛感觉讲教会的人做有爱心对我真好，但是有一天你也感觉讲我来信耶稣是安那周围旁边的人付出甲关怀拢无亲像我拄仔开始来慕道的时阵这样好我感觉这个信仰无好，我是来北京老师，这是起伫山头还是起伫磐石顶悬？这一定是起伫山头，伊就是无认捌真理嘛。系人对你好，人是希望讲互你感受到耶稣的爱慢慢带你要来教会内底这家庭伫家庭内底你就后来你就爱像家人同款嘛，你嘛爱有负担责任嘛而且来到教会内底你上重要是爱追求真理对啦，爱认捌耶稣毋是讲敢若享受人互你的关心，人互你的爱，毋是安尼啦。迄就亲像讲，伊会对耶稣一直就是要等迄饼有无？要食迄饼同款。系你应该春老师讲的，你爱继续去追求圣经的道理。你会发现讲，神真正伫咧遮我今日信耶稣，毋是干那边的人对我好是耶稣伫遮。就算讲所有的人拢走了了。我嘛是无要离开神，安尼你开始真正将这个信仰起伫这个根基顶悬，主耶稣顶悬。无有一句赞美诗有一首叫做《耶稣不改变》。对啦，伊就讲亲情朋友拢会改变嘛，兄弟姊妹拢会离开嘛，父母拢会离开，边的人拢会离开，拢会改变，敢若有耶稣袂改变。所以这句话就是讲真正的信仰啦真正的信仰爱建立伫个真理顶悬。对，
所以嘛，就是讲咱生活当中将信仰来建立伫真理顶悬，建立伫主耶稣顶悬，就是建立伫磐石顶悬。李老师，咱要安怎将信仰起伫迄个磐石顶悬？其实就像阮常常甲囡仔讲诶，你有逐工读经祈祷无？为什么要安尼做吼？读经就是去认捌神的道理啊。你想要建立伫个磐石顶悬，你就爱先听讲什么的方法才是对的嘛。起厝爱有蓝图对吧？对。这个蓝图你也要信仰，也要展开蓝图，就是听主耶稣的话。圣经就是主耶稣的话，当然嘛爱读经啊。读经，对。而且我有一种体会这种体会就是。虽然拢是同款一本圣经，毋过你也无同款的年纪，无同款的情形，去读伊，体会无共，有影。你像讲差不多国小5、6年级去读迄圣经，伊的体会可能无共。你50、60岁去读的时阵，哇，你的体会佫无共。10年前和10年后，我过来读这段圣经，我就完全的是，我想讲原来主耶稣你所要讲的是安尼哦。像我昨昏为着要准备甲老师今仔日来专访，阮兜就迄家庭这段内底我就讲，我今日要甲文妮老师要讲这个主题啊，讲的啊，阮就讲，奇怪咱突然间明白这个起厝的道理，较早袂讲去深入来查考这个道理，但是为着今仔日的这个专访，咱就感觉哇，这段圣经爱读这故事咱来了解，又感觉有影呢，就渐渐明白。真的，你真正春老师头先讲，你查考道理，圣灵甲你同在来开启着你的心窍，你明白道理，你嘛用到学习，佮谦卑的心去领受，相信这个道理不但起伫磐石顶悬，而且会当得到神对你的这个祝福。是，过来讲祈祷，对，祈祷就是咱逐工拢爱喘气，逐工拢爱行安尼，先讲我逐工拢爱行我的先生，行囡仔，行我的大家大官讲话嘛我是毋是嘛爱行主耶稣讲话？对。因为透过祈祷，就会当直接行主耶稣讲话。这讲话毋是干那讲话尔，毋是干那讲主耶稣今仔日做辛苦的，求你来安慰我安尼。对。其实有足侪时阵去诉说主耶稣的恩典的时阵，你会感觉你的心灵足满足。透过祈祷甲主耶稣讲，主耶稣我今仔日足感恩的，足感谢你的，因为我这个工课顶悬的一个难题，你替我解决啦。你搁派天使来教我安怎做。安尼拢真平顺。嘛感谢主耶稣，我逐工安尼开车40公里，拢足平安的。所以上重要的就是有逐工去做无。我最近有一种有一个经验就是我有一个朋友伊得到癌症，其实囡仔拢真细汉伊嘛真少年，得到癌症心肝头一定不好受嘛后来伊和医生讨论了后，咱就去开刀安尼。开刀进前，我就甲伊讲你放心，我一定会为你祈祷。我真正就安尼为伊祈祷，一直到开刀迄天伊开刀了出来，精神了后，伊看到我，伊就甲我讲：“你替我祈祷好无？”所以我是相信讲，我的祈祷，互伊感觉有感受到迄个力量，会互伊就是互伊帮助安尼，会互伊毋通去害怕。所以表示讲咱所敬拜的是又真又活的这个真神。所以呢，真神伊是听义人的这个代祷，因此呢，你的同事马上都有迄个感受。这嘛是甲咱讲到讲，主耶稣要咱将这个厝起伫坚固的这个磐石顶悬，咱咪想讲到底要安怎做？才会当将这个厝起伫坚固的这个磐石顶悬。主耶稣伊亲嘴甲咱讲，既若到我遮来，听见我的话就去行的，嘛就是讲耶稣安怎讲，圣经安怎记，咱就去做。最后希望想要甲咱所有这听众朋友借到咱另外一个圣经的这故事，圣经的这个算讲神力啊，是咱主耶稣来到咱这个世上第一件所行的这个神力，就是迦纳婚宴水变酒的这个神力，就是咱伫迦纳的这个婚宴内底耶稣的这个妈妈对马新的这个妈妈玛利亚，伊就看见迄主人家的这个需要，讲哇，这
婚礼都已经办要散，啊奇怪，迄酒都拢无伊啊，吼。所以呢，咱玛利亚吼，其实本身就做爱心的，拢看到别人的这个需要，伊就赶紧去甲耶稣讲，哎哟，因无酒啊啦，吼。结果呢，因妈妈甲耶稣边仔遐吼，主人家的仆人讲吼，讲伊若讲啥，恁就做啥，就是耶稣讲啥，恁就做啥。这个时阵耶稣真正讲话啊，吼，伊就叫遐个仆人讲，你甲迄六个酒缸吼，拢迄滴满水就对啊，吼。结果遐个仆人啊，伊就足单纯，就滴满迄个六口的酒缸的水。然后耶稣佫讲话啊，吼，伊讲吼，安尼恁即马将迄满起来酒缸遐个水吼，甲倒起来。互迄个管宴席的专家来较啉一下，结果吼，甲鼓出来即个水吼，哇，变做啥物你知影？管迄个办道的迄专家就讲，哇，这好的酒，你爱留伫个，咱办道都买礼我较摕出来，人拢嘛是办道前吼，一开始开菜的时阵就要摕出来啊。哇，恁这好的酒留伫上后壁，哇，结果迄主人家迄危机都解除啊。这吼其中就是甲咱讲吼，上重要就是玛利亚甲遐个仆人讲，伊讲啥，恁就做啥。这就是耶稣甲咱讲的这两个根基的比喻当中要印证，就是讲你若听起主耶稣的话去行，迄个结果就是啥物？因着你的信心，佮有你顺从的这个心，遐个水本来无正无味的这个水，既然吼变做绝世的这个好酒。因此吼，老师，咱今日吼其实都是有一个重点，信用其实足简单呢，只要你信，你确实去做，有真好的结果安尼。对，就是照着主耶稣的话去做安尼。嘿，就等候伊的时阵。对，所以亲爱的听众朋友哦，咱老师今日甲咱讲的这个圣经故事吼，主要所甲咱讲的两种起厝啦，一个起伫这个山石顶悬，一个起伫半石顶悬。所以呢，主要说要爱咱起伫个地，当然嘛是起伫个伊身上，迄个半石顶悬。所以主要说吼，甲咱讲的话拢伫个圣经内底。圣经安怎讲，咱个做好做满就对啊。感谢老师，今日甲咱分享到这个圣经的这个故事。最后老师，你有啥物话要甲咱听众朋友讲无？咱就爱明白啦，吼，爱就是爱小叮咛一下子，吼，就是爱真正明白，按主耶稣，爱记得来按真耶稣教会，嘿，追求真正的信用。是，好，今日感谢老师哦，咱后一回较个请老师来到咱的节目当中，来甲咱分享的圣经故事。感谢老师平安，平安。因为时间的这个关系，咱最后邀请到听众朋友，甲咱做伙用着虔诚的心来向天顶的真神感谢祈祷，奉主耶稣圣名祈祷，亲爱的天父耶稣祈祷，感谢你伫阮的生命当中赐下来宝贵的真理，甲到圣灵，嘛因为爱阮世间每一个人，亲自道成肉身来到这个世上。为阮定伫十字架，洗去阮一切的罪孽，互阮白白得到永生的生命，成做阮信仰的磐石，甲到根基。主啊，阮常常因为软弱，有时阵信仰敢若停留伫个形式，甲到追求俗世好处，所忽略了你爱阮建立伫个真理的根基顶悬。求你赦免阮的无知，甲到自以为是，就好亲像主耶稣伫比喻当中所讲的，既然听见我的话就去行的，就好亲像一个聪明的人，将厝起伫个磐石顶悬。求你帮助阮，毋但听道，更加是一个行道的人，将信仰建立伫你的话语当中。主啊，愿你的圣灵定定甲阮同在，开启阮的心窍，互阮伫查考圣经的时阵，会当明白你的旨意。嘛愿你赐予阮谦卑的心，愿意领受你的教示，尊敬你的诫命，伫日常生活当中行公义、好怜悯，甲你同行。嘛求主你保守阮的心思意念。伫生活当中遭受到风风雨雨的时阵，会当靠着你徛你得稳，无互这个世界引诱来动摇，
嘛求你互阮的信仰真做见证，互身躯边的人因着阮的生命，看见你真实的同在，甲到荣耀。最后，愿一切恶乐、尊贵、荣耀，拢归到你的圣名。哈利路亚，阿门。各位亲爱的好朋友，时间过了真紧，咱的节目嘛将近尾声了。如果你若介意今仔日的节目内容，想要查考更较侪道理，欢迎好朋友来到真耶稣教会参加安教日的聚会。订阅阮的节目，留话给阮，甲阮分享你听完节目的感想。嘛，希望好朋友会当分享给你身躯边的人。感谢你的收听，厝边隔壁大家好的节目，我是希望咱后一回再会，平安。